数九寒天冷风骚，转年这个春打六九头，正月十五龙灯会，有一对狮子滚绣球，三月三王母娘娘蟠桃会，大闹天宫的孙猴就把这个仙桃偷，五月五那是端阳日啊，许仙白蛇不到头，七月七传说名叫天河配，这个牛郎织女泪双流，八月十五